访美国，也今仔日也透早时阵经过着纽约，也美国在台协会主席莫健亲身也去接机，总统蔡英文也随到驻纽约办事处参加着友邦联合国的欢迎酒会，互看做是外交的新突破。除了有侨胞伫总统所在的饭店伫咧欢迎以外，踮咧外面也有中国人伫咧甲唱声。 总统蔡英文一去到纽约，美国在台协会主席莫健就真热情去飞机接台，和蔡总统握手开讲。到大的饭店，蔡总统阁受到上百位台湾侨胞热烈的迎接。蔡总统阁停下脚步，和民众互动翕相。不过饭店附近稍出现讲到中国口音的两排人马互相咧呛声，爆发冲突。纽约警方阁出动维持秩序。 我觉得在民主社会里面啊，我们还是以理性的方式啊来表达不同的意见啊。那我们也希望大家在表达不同意见的时候，也可以保持理性。 这里是中华民国驻纽约办事处，蔡英文总统这一次在这里出席酒会进行公开活动，意义非凡。因为6年前马前总统过境纽约时，也没能来这里。蔡总统过境纽约头一天出席和友邦联合国相亲代表的欢迎酒会，这是咱国总统头一届伫驻纽约办事处进行公开的活动，被看作是一项新的突破。I want to reiterate that Taiwan is not and will never be intimidated. The challenges we face only serve to strengthen our resolve to engage with the international community. This year, I think we agreed that we will give it a little different twist. Because if you write the same thing every year, you get the same response. So we'll give it a little change for it, and hopefully it will have some kind of effect. Maybe not this year, maybe next year. 蔡英文过境纽约，持续提悬规格，要凸显台美关系升温。不过，对有美国学者建议，应该将自处的名称台北改做是台湾。蔡总统无正面回应，只给他强调，外交工作需要长期的拍拼和理解。蔡总统伫美东时间12早起11点，受邀请出席台美企业高峰会，随后会转去哥伦比亚大学，和学者进行闭门座谈。记者综合报道。 看煞总统过境的消息，咱即马看国内国民党的初选。国民党的初选目前是真紧张，前鸿海董事长郭台铭日前向高雄市长韩国瑜来发声，拜托伊做好也做满4年，向外界来解脱讲有可能会脱党参选。郭台铭今仔日也表示讲，拜一民调的公布会发表感言，甲对外界来宣布讲伊未来安怎做。也高雄市长韩国瑜听到郭台铭 安尼甲讲，伊也真着惊。国民党总统初选战况激烈，前鸿海董事长郭台铭12号告批评民进党干部操作初选民调，互伊选情紧张。甲高雄市长韩国瑜有大差距，伊之前还阁向韩国瑜发挥大哥拜托你，就算大哥做4年，你将高雄做好，人民就会选择。郭台铭强调，发球权伫韩国瑜手上，为真暧昧被解读成可能脱党参选。现在都没有考虑，所以你没办法想。 礼拜一的那个这个我的感言报告书上面给大家做报告。第一眼看到这个消息，我也自己 big surprise 很讶异。我想，因为民调应该在星期天晚上就截止了，我们一切就静待民调的结果出来。 不用拜托哪一位大哥拜托民众多接电话，多支持就好。 朱立伦表示，相信郭台铭未脱党参选，却传出了郭台铭后生郭守正甲郭文泰阵营接触，郭瓜配传言不断。郭台铭只讲唔知影，只是韩国瑜是认为郭文泰会出来参选。另外，郭台铭前一天才为副人税讲到上总理事长罗庆祥呛声当选总统第一个茶叶税，被指是公然恐吓。12号，伊个表示双方是真侪年好朋友，无私人的恩怨。 20年的老朋友了，很朋友，等于说，我想说，一个是带点玩笑话，带点认真的。我也是呼吁富人税，你多赚你就多缴点税。你要扣富人税，那是国家的代志，无针对任何个人。
争取出线，朱立伦讲家己为亲中备台，应平衡美中台关系。郭台铭接受《时代》杂志的专访，因为蔡英文总统无甲北京沟通的管道是真害状况，伊家己甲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有关系，强调家己将缓解两岸的恶化。记者综合报道。在台北市大湾北段的商业体争议真久，都委会今仔日也通过。只要讲这个违规户日后交回馈金，就会当就地合法。洪质疑讲是郭文德想要选总统进前，要来处理这件代志，卖互卡空。不过郭文德来否认，强调这是解决问题，也讲到袂甲任何人当作是敌人，拢有合作机会。台北市大地的台湾北段主体因为商业体问题争议真侪年，台北市长郭文泰上任了后表示，要积极处理。更加强硬讲要开发淡水断电，暗过道委会11号通过，违规1678户，日后只要交回馈金就应就地合法，被质疑是为了选举考虑。其实今天那些被我们特色的、大色的，也不是穷人啊，不要装了，这个当然不公平啊，可是是这样啊，就说还是大家就是捞到好处嘛。我很高兴，很赞同他的好意，可是不能接受，我们还是得接受啦。可是我绝对不会领柯市长那个特色的那两个字，因为我们真的是没有罪。郭文泰强调，这是为了解决连续10几年的问题。台湾北段问题当初决议开发时，引起议员甲住户反弹。这半年真侪摆加码放松，即马竟决定温存自相混合，加上一年来大巨蛋安家车道开发，各市府拢被外界支持，更被解读是选前清理政绩战场。12号还佫向对进前真侪摆路面新潮流，释出善意。我常常谩骂，去上个厕所回来就忘记了。这是一个新潮流。有整体印象啊，但是也不见得说一个标签下去，一竿子打翻一条船嘛，也不一定啊。面对指控，过瓜配或是瓜送配，郭文泰为各种合作可能保留空间，也讲尽量唔通将任何人当作是敌人。甚至8月宣布参选，依然无松口，暗过态度放冷，为指控总统铺路，留着想象的空间。记者综合报道。前总统马英九防指控泄露秘密的案件，今日判决出炉，马英九确定无罪。知影这个结果了后，民进党立法院总调郭建明也批评，讲这是法院伫咧甲暗号也吞大着宪法。原审判决的理由虽然跟本院的理由有所不同，但无罪的结论是一致的。好，所以我们不撤销原审判决。那检察官的上诉无理由，应予驳回。经过2年外的审查时间，前总统马英九起用指控的漏泄秘密的案件，高等法已经一审7月12日宣判马英九确定无罪。本院认为，本件是黄世明主动求见、交付书面以及口述的资料，被告是被动的接收，因此不能误导被告假借总统。依法会更审，高以落尾判决无罪确定。本案审理2年多来，北检一再是以先画靶再射箭的这个方式在做种种的这个政治追杀，我想国人都看在眼里这个判决呢，不只是他证明他个人的清白，更重要的是为了这个确认未来这个总统行政的权限。马英九办公室随做出回应，指出马前总统用维护司法独立处理关税的代志，说起用起诉，落尾得到无罪判决，让人感觉真欢喜。老谢唔相关人王金平表示尊重司法判决，不过当年告马英九的民进党团总调郭建明是真不满。我们尊重司法，本来没有什么政争了，没有依然还是一样，大家互相尊重，互相疼惜。法院滥情护航。宪法悲歌泣血，黄世明有罪确定以后，马英九官司竟然可以达到无罪。要告诉马英九，你后面还有孙中案。郭建明归北都会批评法院用黄世明有罪，无代表马英九有罪等等的理由，是伫为马英九，嘛强调讲马英九后壁阁有3重案，爱外界等咧看。记者综合报道。关联会今日宣布，核能发电一厂会使退休也成做台湾头一个进入度业阶段的核电机组。台电也表示，8月开始会升铁边仔设备，不过规个总铁估计要25年。
运转整整40年，核一电厂陪伴台湾经历过能源危机。1号机、号机运转一照届满了后，将正式退役。12号原能会宣布核发核一厂的除役许可，16号生效，而这是台湾第一座进入除役阶段核电机组。那今天原能会7月12号核发核一厂除役许可，台电公司必须要依照规定，在25年内完成除役，包括炉芯、补水、冷却各方面的监控，都是要依照运转的规范来执行。原能会表示会继续监督除役工作。按过真正除役工作已完真漫长，目前炉芯内底燃料棒也无办法刷出来。台电表示，大石储存装置也无得到新北市政府核发的水保完工证明，因公司无法度进行实际除役，现阶段仅能进行周边除役工作。还没有办法取得完工证明前，我们许多的，比如说反应器的拆除，或者是相关厂房的拆除工作，目前还是没有办法进行的。月中旬起，会先拆除电力输出的第一支联络铁塔。台电表示，会继续甲新北市政府交通按算7月底会面讨论。台电将伫8月进行铁塔去涡轮发电技术测度工作。核一厂的除役期程按算是25年，这阶段进行，前8年停机过渡。实际除役期程差不多是爱12年，3年进行最终辐射侦测甲土地复原工作。核电厂拆除期程真漫长，核废料最后处理也互大家真关心。亲像北欧的芬兰甲核废料共存的方式，一款搁一款向下骹延伸，工程将继续打造200个环向的泵坑。这是芬兰的核废料处理，安尼模式应提供台湾做参考。不过，因为芬兰地质真稳定，真少有地动，未来会将核废料封存涂骹400公尺深的泵坑，上紧2024年运作。记者综合报道。接落来，这几条要来关心到咱的环境。环保署公布108年收入的空气污染基金预算是50亿，不过却开99亿。环保署也来回应，主要原因是要为着推动补助，来鼓励民众换掉1期到3期大型的柴油车，以及利用到低利息贷款换新车。环保署降低空气污染目标，放伫咧改善移动 PM2.5污染源，包括补助民众换掉1期到3期的大型柴油车，加利贷款买新车、电动车等等，上无爱开40亿，这经费拢总是拄空污基金。环保署估计今年的空污基金预算收入超过50亿，不过支出可能超过100多亿。那后来呢？因为这个在柴油车的汰旧换新上，我们有一些精进的作为哈，譬如说这个对于有些只要经过调修就可以符合，那这个我们就来补助他去做调修。环保署回应，支出费用经过评估，有机会降低，不过来看英国的数字，106年的空污基金收入51亿，支出48亿，累积存的钱还有97亿，不过拄去年开始支出超过收入，今年空污基金佫无到50亿，存的钱敢若34亿，连续2年支出超过收入，空污基金欠的所在要安怎补？对这个代志，环保署建议，每一年10月份到过当年的3月份到4月份，秋冬期间实施空污差别费率。简单来讲，伫期间以内，若是工厂排放空污降到一定的比例，会当减轻空污费。不过排放超过规定，相对嘛要提悬。那其实这些大型车辆其实也有相当多，其实是在中南部，就是空比较严重的这个县市出入哦。所以我认为这样子的一个补助跟汰换，应该是有它的必要性。环保团体表示，现主席的空污费伤低，若像变做业者开钱，就会当排放空污；若是当金属、带奥辛等等的高污染物，嘛去用美工费率收低。对这个代志，环保署强调讲会做伙来检讨。记者综合报道。在台中的绿川整治了后，去年是有影请影来启用典礼。经过1年多了后，规个拢变款。有民众来质疑讲，台中市水利局无咧用心，也连带害到这颗梨的店家生意变真歹。台中市水利局也表示讲，绿川维护的成本有影真悬。这个月初4，工人伫绿川的景观计划农道，将最内面的金鲤等等的鱼仔护起来，准备要刷去别位。
这个动作，互附近的居民怀疑是毋是要卖鱼，因为这半冬来环境变甲无过去遐清气，水嘛变落落，无亲像较早遐清。有时阵佫有瀑布，佮再加上无驻地活动，或是周边的生理拢变歹了。就是之前的话，就是水看起来比较清澈，对，现在的话就有点绿绿的，因为都长那种青苔，就是苍蝇、果蝇那种比较多。现在没有灯的话，就是比较少，就是可能要假日的话，人会比较多。来耍的游客嘛，感觉讲热川有变啦，唔敢佮互小朋友亲水。虽然维护热川爱成本，嘛是认为既然做啊，就爱改饲。越干净是越好啊，应该也是要边预算啊，继续维护啊。台中市水利局指出，这个月初净水的处理厂设备故障，为着要避免鱼仔死亡，才会紧甲护起来刷去别位，是为着要护鱼，唔是要卖鱼。嘛承认讲，热川顶站景观的水其实拢爱靠人为介入处理，大个月干那电费成本都要62万。组合到的一个电费，还有最大支出的砾间处理厂的电费，一个月是62万，是不是如何去把这个电费再做节省？台中市热川的新兴川水化浓度顶一站的景观水源是来自日间处理厂处理过的旱溪含加护废污水过滤了后，才佫抽水排入去。台中市水利局表示，会伫咧景观维护范围含成本预算之间得到平衡，继续提供民众亲水的空间。记者综合报道。各位出门在外开车拢爱真注意。交通部这个月开始，伫咧168交通安全日口网公布着规台湾交通事故死伤的人数统计。亲像1月到4月6都的交通死伤人数就有98000多万，其中上济是高雄市，排第2坎的是台中市。这是台北市市民大道二段嘉近300路交叉路口，因为挖到市民高架路桥的所在，中间佫有分隔岛，并且动线较复杂，交通常常拍角，而且对路况无熟的驾驶，较会去挨到。有发生死亡车祸的一个事故的时候，我们会在7日内邀集相关单位到现场会勘，研拟现场有没有可以加强改善的一些地方。为了了解国内交通事故死伤情形，交通部整合警政署甲卫福部数据，伫168交通安全日口网站公布全国22个县市甲各乡镇的交通事故伤亡人数。比如今年1到4月，6都死伤人数就达到98000多人，人数上侪是高雄市，死亡有119人，受伤21000多人；其次是台中市，死亡84人，受伤19000多人。不过民间团体希望教育部应家己将学校节点推出来，加强学生囡仔交通安全宣导。学校外的孩子也是你的孩子，因为他是你的学生。如果我们照热点的话，我觉得政府才有 power 说学校某某学校，你是在事故热点上，你要不要来加强做些交通安全教育？而民间团体也建议大数据应进一步公布，较会出代志路段，并且从健保就医甲保险理赔样态做交叉分析，对了解肇事原因有帮助，将针对问题来预防减少肇事率。记者综合报道。讲到这个拼规路的乌拜克，目前即马是先甲伊收起来，不过因为这个公司拢总收起来离开台湾，也找无人来甲领回去。台北市交通局找无负责人，也开始将这个脚踏车论斤称两，当作废铁甲伊卖掉啊。用机械将电缆吊断，将轮胎的部分拆落来，车机会变成废铁卖出去。台北市交通局处理被拖掉保管的乌拜克，总共6926台，这拢是伫台北市违规乱停被拖掉的。乌拜克原本有说调度员负责领回被拖掉的车，但是今年3月下旬了后，就无搁再来领。交通部新闻过来改嘛，无法度联络到人，决定要将车报废卖出去，一台差不多会当卖70块。目前现在我们请厂商在我们的保管厂里面去做一个拆除的动作。脚踏车的部分，我们拆除完之后呢，会请这个厂商用废铁的方式去做个拍卖。好，目前现场是在拆除这个轮胎。台北市政府表示，希望伫7月底之前，将所有的车处理好势，避免占位。拖掉保管产生出来的1857万，嘛会顺管道联络厂商继续追讨。乌拜克2017年入来台湾，大动作举办袂少行销活动，但是无调适共享随骑随停，产生违规停车的乱象，本来该被罚。去年新加坡公司无预警宣布停止营运了后，台湾负责的主管嘛被裁撤，即马都连客户含调度员拢毋知倒位去。
势。交通学者分析，欧拜克主打的无调式优势，其实就是地面上。大部分的政府都已经跟 U-Bike 合作，它很难再去找其他空间给 O-Bike。但如果没有一个合法的空间让 O-Bike 可以停，它就会出现它现在的问题，就是这个乱象就出现了。学者认为 ，O-Bike 虽然一度想要进军观光区，和都会区有调式共享脚踏车做区隔，但是 O-Bike 伫咧观光区同款有徛到倒位、等到倒位的问题，引起民怨。业者嘛无积极处理车停的问题，恶性循环之下，最后只好退出台湾市场。记者综合报道。台湾科技新产品无数高人冠精神。这几年来，台湾拢积极推动铁道运输国产化，希望家己的技术变好，也当家己来做。今仔日也特别举办着铁道科技产业的座谈会，吸引着正百间在地厂商，也够有200多名的专业人士来到现场，现场也展现着几多项新的成果。无悠悠卡、一卡通嘛无要紧，用手机绑行动支付，或者是直接用信用卡来检验嘛会使坐稳。高雄坐稳是亚洲第一座开放式信用卡行动支付的大众运输系统。不管现在还是到时候高铁，都是唯一全世界信用卡最畅通的交通运输机构。另外，伫桃园坐稳的方面，该外国来家己研发制造的变频空调系统，甲国外的空调系统比起来，唔但噪音低，更较节能以外，成本嘛较低。空调系统在台湾是数一数二的，全球知名的。现在我们转成用国内研发，不止更节能，效率更高，噪音更低，成本更低。这几年，台湾积极推广铁基路运输国产化，提升自主技术甲本土化发展。7月12日嘛举办铁基路科技产业推广座谈会，成加百间本土厂商，甲超过200个产官学研究代表来参加。交通部对台湾的将来会当超过国际实力是真有信心。我们可以做到从上游的晶片的设计跟制造。中游的 ICT 到下游的系统整合，我们可以做一条龙的开发。除了座谈会以外，现场嘛展览真侪项国内产业铁基路结合智慧化科技的上新成果，包括多元票务行动支付、智能变频空调、车头远端智慧旅客服务系统，甲有联网技术远端监控列车行车安全设备等等，嘛是对推销铁基路国产化做一档强心剂。记者综合报道。昨台北高等行政法院判决亚洲水泥伫花莲采矿延长无效，不过这项判决若是照目前的矿业法是袂影响因采矿。不过部落的族人也希望亚洲水泥尊重原住民基本法，随来停止开采。亚洲水泥想要上诉，环保团体甲专家来呼吁政府爱紧守法，也爱针对着矿区来做第一个调查。欢喜较无一天，花莲秀林乡富社村的塔洛国族人一听到阿年要上诉，目头就嘎嘎欢喜袂起来。实际上，族人嘛知影11台北高等行政法院的判决，无法度互阿年随停工。现在不是申诉与不申诉的问题，最重要就是我们的居住安全。前面这个山你把它挖到120米，以后后面的山都垮下来了。经济部、矿务局他都没有开口，要如何保障我们？亚尼也将来当作哑巴。地球公民基金会指出，根据即马矿业法第13条的规定，伫矿权典限案申请期间，业者阁有采矿权，若是上诉了后，矿权典限的处分最后确定撤销，业者甚至讲会当要求国家赔偿。环保团体认为，这一寡无合理的规定，都是霸王条款，希望伫法院下一个会期会当赶紧审查矿业法修正案。其实对经济部来说，它就是一个跑流程的一个阶段而已，它没有任何实质的去审核跟核对说这个地方还适不适合再采矿。那这个是我们认为很有问题的地方，也一直希望在新版的矿业法可以把它修正。是伫咧甲阿年伫花莲新城乡的矿区，对山骹根本都看袂出山顶到底被乌偌大片。目前媒体所有的空翕画面，拢是2017年9月进前的模样。了后，地政部规定空翕机袂当伫国家公园内面飞行。即马矿区的地质到底如何？经济部敢若委托专家学者伫矿区做调查。后方那个整个开挖出来、裸露出来这么大的几百公尺的岩壁，它是不是安全的？我们就要去叫它去计算，它是不是稳定的？7
月底或8月的时候会召开另外一个会议。阿尼是强调，为着要保障公司和员工的权益，会提起上诉。经济部是伫咧协调原转会报道阿尼三方会谈，看是不是会当解决争议。记者综合报道。再来看国际消息，美国每12就会进行人口的普查，美国政府也对14开始要来进行大规模掠非法移民，目标是控制非法移民较侪纽约、芝加哥等10个大都市。这是过去以联邦移民局 ICE 主导相关执法单位配合逮捕非法移民进行。事实上，为2003年，也就是小布希政府开始。ICE 拢定期发动数百摆的逮捕行动。按国美联社报道指出，为奥巴马政府开始 ，ICE 除了锁定有犯罪记录的非法移民，也将专家斗阵偷渡入境的列入逮捕对象。随着2020大选年渐渐接近，包括民主党阵营甲部分民间团体对川普政府移民政策攻击力度是愈来愈厉害。除了伫各大都市发起示威抗议，由民间团体积极向非法移民传达资讯，或者来自拉丁美洲要不要讲英文的偷渡客了解如何伫美国的法律之下闪避 ICE 甲警方追捕。Las personas deben mantener la puerta cerrada. Ellos no tienen que abrir la puerta para nadie, a menos que el agente tenga una orden de cateo firmada por un juez con el nombre correcto de la persona, con el apellido, con la dirección correcta de la persona. Y si no hay nadie en esa casa que se llame así, ellos no tienen que hacer nada. Ellos no tienen que abrirle la puerta. 除了移民人权议题，川普表示要将上百万的非法移民全部赶出境，被认为实现的可能性真低。美联社指出，移民局等执法单位资源有限，关于非法移民的看守所也是人真满，确实目前导致伤济进入不力，其他边界巡逻任务恐也是无够力。川普政府引发民主党阵营批评的移民政策，也有将要做的人口普查，原本团出行政部门一直问卷当中，那是审问当事人是不是摕到公平身份的问题。Knowing this information is vital to formulating sound public policy, whether the issue is healthcare, education, civil rights, or immigration. We must have a reliable count of how many citizens, non-citizens, and illegal aliens are in our country. 川普也批评民主党阵营成为隐瞒相关的数据，目的是咧损害合法公民的权益。不过，川普强调，政府也是会有其他的方式，知影美国境内合法公民、甲非法移民等人口统计资料。记者综合报道。英国最近指控伊朗打算要来劫英国的油船，较早有英国海军来护持，才无予伊朗来得手。不过，伊朗否认这个行为。美国国务院11日时阵谴责伊朗，英国的这个部分也讲到，为着要维护自身的安全，那行到伊朗的水域，就甲境界级数扣到上悬。英国海军指控伊朗伊斯兰革命卫队出动三架小船，想要劫持英国一个油轮团星号，阻挡伊通过荷姆兹海峡。不过，伫英国海军护卫之下失败。美国国伊11号谴责伊朗支持英国捍卫航行自由。We commend the actions of the Royal Navy in ensuring freedom of navigation and the free flow of commerce through this critically important waterway. 这个月4号，英国伫直布罗陀外海靠后一架伊朗油轮，指控伊违反欧盟制裁，运送石油到叙利亚，被认为甲这摆代志有关系。伊朗是附近有甲外国船只产生冲突。英国首相热门人选强生表示，无论是不是英国船舰，拢应该用自由使用国际海峡。Of course, were I to be elected, I would be taking immediate advice about what extra steps we might need to protect UK vessels. 不过，伊朗民众是大部分选择支持政府。نظر منو بخواین موافقم. خب به خاطر اینکه به نظر من هر عملی عکس‌العملی داره. فعلا که سپاه تکذیب کرده ولی اگر بخواد این اقدام انجام بده مطمئن باشید که نه تنها یه نفکش چندین نفکش از اونها میتونه توقیف کنه. اونقدر اقتدار و قدرتشو داره. 目前，英国已经将航行到伊朗水域境界提升到相关的危急等级，警告国内商船唔通凊彩进入。记者综合报道。
有人兴烧酒，有人兴豆腐。如果你若兴刷下来这项，你可能会去用抗议。在南韩热天爱食狗肉补身体一个风俗，今年就因为这个爱狗的人士来抗议，也组织来抗议这款的行为。另外，也有美国女明星金贝斯个人也到现场来参加抗议。穿着黑色衫，戴着黑色帽仔，佮黑人目镜，美国女明星金贝辛格抱着一个狗爱相，抗议南韩伫三伏天的期间食狗肉的风俗。They do not need your tears. They need your help. Everybody, please hear them. They need your voice. They cannot speak for themselves. We have to end this cruelty on this planet. We have to help anything suffering. And these dogs and cats are suffering. 人咧讲的三伏天分做初号日、中号日、甲末号日，日期差不多是伫7月到8月中间的30天到40天。南韩人相信一日功德的道理，所以每一当到这时阵，拢会用鸡汤甲狗肉食补。伫今年的初号日，就伫12号，所以有真侪动保人士透早就组织伫南韩国民议会外口反对这项风俗，要求尽早立法禁止用商业的目的来杀狗仔。工作时间甲地点支持传统风俗的人是伫议会外口摆长桌啊，伫桌顶摆了煮好的狗肉，食互抗议人士看，而且诉求维护传统的风俗。好在有警方维持局面，双方拢维持和平。동물보호단체는 정말 바른 동물보호운동을 해주고 국민 감성 마케팅이나 후원금에 올인하지 말고 그리고 정부는 하루속히 애완견과 식용견을 각각 분리해서 법제화시키고 거기에 맞게 관리 감독을 해주시기를 촉구합니다. 南韩每一档差不多250万只的狗仔，甲1万只的猫仔，和民众用食补的借口抬来食，甚至是有专门的饲狗农场，提供狗肉市场的消费。嘛因此有真侪人道、环境卫生甲社会的问题。也毋过伫维护传统甲维护动物的权益之下，南韩社会到即马有关对食狗的代志意见真无共。记者林世彤报道。镜头看转来到咱台湾，登记伫韩国瑜看守李家勋名下的农舍，则确定是违建。昨云林县政府去查，发现主建物有混大的情形，认定是违建，要求1个月内爱改善。面对着外界质疑，韩国瑜也讲，一切遵照法令，也会配合法规来处理。来到高雄市长韩国瑜的太太李家勋伫云林古坑的农舍，我大门的篮球场、停车场已经变土地，但是顶边无作物、无下农地农用的规范，主建物超过3层楼悬。昨日去现场查察的县政府和公所人员确认，厝增加管道跨度有违建的事实，限期改善。但是增加起篮球场的部分，因为违反空污法，被罚要追缴2000多块。阳台的部分，它这个明显有凹进去的部分。凹进去部分，你再比照现在他的照片，这是他现在的照片，他现在已经都完全已经都平了。那明显说这个部分已经有增建出来了。下个礼拜1、2的部分，我们做尽速就是这样回送查报单去县府那边。香港所表示，主建物牵涉到违建，查报结果上紧伫16会出来，刷得有关古建设处刷的后续处理，并且要求李家勋伫咧1个月内补建照。但是依照规定，主建物的建蔽率和容积率若是超过规范，对被认定是实质违建，恐家连补件都袂当补，都爱直接拆除违建的部分。如果申请不过的话，就看他那个增建的部分是多少哦，那再请他们做拆除，就是恢复原状。所有的会勘，他们各单位如果觉得说他应该是必须要再做改善，那我就改善啊。反正我觉得不合适，或者是就是有违规使用，或者是不有增建的部分，那我就处理啊。对。那没有什么大不了啊。面对农舍的争议，李家勋昨日下晡无公开的行程，按过早起录广播节目的时阵主动回应，讲只要被认定爱改善，伊就会配合。若是云林县政府伫咧争议发生这个1礼拜才派人查察，被质疑是因为韩国瑜翁仔某和云林县长张丽仙交情袂歹。对这点，韩国瑜是讲，云林县政府应该安怎办就安怎办，因一切照规定，希望外界莫过度解读。记者综合报道。
全球经济成长歹，台湾也是同款。中国银行总裁杨金龙今仔日也带头讲，鼓励企业合理来调薪水，刺激员工来创造经济成长。不过，工商界也认为讲，目前这个时机是无啥妥当。全球经济成长变慢，央行总裁杨金龙接受工商协进会邀请进行专题演讲的时表示，全球金融危机以来，台湾面临结构性的问题，造成经济成长不容易提升。要解决这个问题，除了货币政策，阁会当搭配财政政策来促进产业升级转型。另外，企业们应该合理加薪，来鼓励员工创造良性的经济循环。工资成长如能追随劳动生产力的成长，将可创造足够的内需，进而创造经济成长的良性循环。杨金龙认为，现阶段台湾存在国内投资不足、生产力成长下降、薪水成长无得当，以及人口老化、少子化等等结构性的问题，必须要透过结构改革来协助经济成长。尤其是薪水长期无得当，会造成劳工购买力和有效需求下降。目前国内基本工资月薪是23100，时薪150块。劳动部会伫下个月调开基本工资会议，面对央行带头化加薪，工商界有无同款的看法？基本工资的生长应该是跟着生产力的成长嘛，也不能只是因为成长而成长嘛。台湾的 CPI 目前的这么低，GDP 成长也不高，来调整基本工资目前不是恰当时机。国内的薪资是偏低的，所以我们一直呼吁说，国内的雇主团体应该要正视长期薪资偏低，造成年轻人毕业之后，他不愿意进到产业工作。劳团认为，除了调整基本工资、改善薪水价问题之外，政府嘛应该辅导国内企业做产业转型，创造更加最好的就业机会。一旦少年人有专业技术，薪水自然会当提升，对国家整体竞争力嘛会当有正面的效益。记者综合报道。继续来关心中营罢工后续的事件。中营世界空服员放掉要伫飞机餐顶头加料，中营也认为讲这影响到飞行安全，甲伊抬头啊。有律师认为讲直接甲伊洗头路是违反到比例原则。学者甲人权团体也认为讲罢工期间女性的劳动者容易受到网友的蹩伤，也认为讲这是一种性别甲劳动的压迫。中央航空世界空服员伫罢工结束了后，伫来群组放掉讲要甲老婆空服员电互金试试，伫飞联机餐加密，中央航空用重视飞安做理由甲伊开除。网络言论有人相听，某人质疑是事尾算总效。有律师认为，世界空服员若是会当卖黑白讲话，当然嘛袂去红徛。毋过公司阁有调一群机构的方式会当处理，直接免职其实违反比例原则。你说它影响飞安，好，这算是长荣这样子的论述是成立的假设。那问题是长荣本身它有很多的职缺，好，那你如果觉得它可能会影响飞安，那你可以移送地检署侦办。那在调查期间，先把它转成地勤。律师指出，劳方会使找帮助，包括申请地方劳动局调解，或者是向劳动部提出不当劳动行为裁决，嘛会当采取民事诉讼。以工会法第35条，主张劳工参加也是支持争议的行为，袂当去互改评等等不利的待遇。学者甲人权团体是指出，罢工的期间，网络面店针对女性的借口倒销嘛特别多，尤其是 PTT 网友会用公主、小查某，甚至是猪某这种字来形容空服员。女性的劳动者伫协商的过程，除了要面对态度强硬的资本家，嘛要面对社会上讨厌女性的情绪压迫。在罢工的期间，有非常多的一些厌女或者是一些对他们诋毁的一些言论。那个社会的声音其实太从那个道德一个很高很高的严峻的道德标准去苛责女性。中央航空伫2016年飞机风台硬要飞事件，去外界质疑无顾飞行安全，这个事件嘛变做员工团体争取权益的起点。3年了后，这间公司的女性劳动者发动中营第一届空服员罢工，不过嘛因为搭着飞安的红线受到上严重的处罚，劳资对峙还未结束，两边的关系敢会当恢复嘛是一个考验。记者综合报道。台湾的医疗技术一直拢是世界有名。台大病院透早发表了一个上新的医疗成果，有一名病患伊的心停码50天，落要完成换心的手术，创下国内心脏停上久、等上久的纪录。
医护人员准备鸡卵糕庆祝病人有新的生活。38岁陈小姐去年10月去日本旅游，扣胖登掉，回来台湾就医了后，确诊得到过敏性急性心肌炎，要赶紧换心脏才能活落来。了后，伊就唔知人，生命现象无稳定，从叶克膜顶退化循环卫生系统，总算伫心脏停跳50天了后，完成气变化心脏移植手术，而且手术了后健康状况真好。陈小姐嘛创下过来心脏停跳等待时间上长纪录。梦里有不断的遇到死亡的记忆，但是我一直想要活下来。医疗团队表示，陈小姐等待医学过程先后有400机会，内个关键的人比对试验未适合，医生了后恐吓产生超级性危害问题，该当放弃。为了提高医学成功率，再来采用气变化治疗，包括去除B细胞药物、人类免疫球2倍。甲手术中血浆置换等方法，叫病人先会接受心脏移植，未产生危害现象，成功率有90%。去敏化并不是完全没有危险性，去敏化因为你压免疫剂，所以可能产生情形就是过一阵子以后会有感染的情形。那我们会看半年，如果没有感染情形，没事，大概就没事。医方表示已经制定等待移植期间白血球抗体检测方案，来突破心脏危害问题。到达已经累计超过50万的病例，嘛互每期心脏衰竭患者有一寡希望。记者综合报道。海洋保育署自去年开始统计，伫台湾跨山的海岸、海底以及着海龟抢救的情形。今年第2季总死亡数量强达几百只，是有史以来上界悬的。其中有50只的海底海岸拢是救袂活、救无回来。另外18只的海龟是发现因体内拢有塑胶，也表示讲日后有可能会搁再出问题。保育人员想办法甲有过的身躯冰叮当，替伊砍淡的面罩皮来保淡。今年4月份，高雄发现11只游鱼跨山，虽然有5只活体去互带转去照顾，啊，不过落尾嘛是全部死去。海保署嘛统计，今年4月份到6月份，海岸海底啊跨山，通报50只拢无救到倒来。有不少这个死因是因为它本身鲸豚就比较弱了，所以当我们去解剖它的这个鲸豚的时候，就可以发现它身上有不少的寄生虫。现在的环境，不像水族馆那么好，照顾的人员、医疗的人员的能力也是要再增加。海洋海底啊救援困难，第2季通报的50只，除了25只身躯烂去，无法度判断死去的原因。其他会使判断的15只是破病感染死亡，啊，还有其他6只是靠人类的渔业行为来伤到。海保署呼吁渔民若是无细致抓到，会当选择甲鱼网挂破放生，减少伤害。顶半年2季的海龟跨山，通报71只，有53只死去，其中5成8都拢有塑胶。其实我们也去多做了它这个所谓的粪便的这个采样，那结果发现就是这11只其实它的粪便里面都含有塑胶。就算讲互救起来野放的海龟，体内嘛拢验到塑胶。海保署强调讲，目前的统计资料佫无够做长期分析，啊，毋过确实表示人类是主要的危害。学者嘛表示，海洋海底啊破壁甲重金属等等的污染敢有关系，需要进一步来研究。记者综合报道。市底饲养的牧场，因为这个动物真多，因放出来物件也真多。目前有550多间的畜牧场来做一个农业的肥料，其中有150多间伫分裂。即马也透过着一个补助计划，希望规模较小的牧场来加入，希望把这个粪扫水变黄金。11个吸管车装满以后，直接开到农场准备来吸管。唔来当大户减少农民施肥的费用，对畜牧业者来讲，卖当减少污水的处理费。目前在军营县内，有151间的畜牧场，配合将畜牧的饲料作为资源再利用。水务费可以减少了，这是一定，因为我们已经回收到那个农田里面去使用。我们长期有在利用我们的沼气回收再利用做猪只的那个保温系统一年我们估算起来，差不多在保温的部分，光是电费可以节省到20万。不过，军县内阁有真侪规模较小，也是处理设备较不足的畜牧场，因为成本的考量，无法度做到饲料资源化。现在透过中央补助备份的吸管车等等，以大场带小场的计划，
将市场的废水集中到设备较完善的跳跃场统一来处理。最大的这些养猪场去带动周遭的这些邻近的小厂那把早疫早灾能够集中来处理那这样子可以友善环境。全口有这个558厂应该利用这个早扎早疫嘛，那一年所用的这种水量可以达到188万吨，本来会排到这个污染到河川的，结果现在反而变成肥料来减少农民这个用这个化肥。环保署表示，全国饲猪场饲猪的头数让2000只以下跳跃场有降到成以上，但小型的跳跃场比较欠缺废水的处理技术和能力，目前透过补助大场来帮助小场集中处理跳跃材料，并将其资源再利用，以减少废水排放污染。记者为你报道。今年金曲奖台语最佳专辑得奖人是廖淑贤，这个专辑号做《西部》，主题是家人平原，也是伊的故乡。在这个专辑内底，有伊对故乡的爱，也有对台语音乐的愿望。最佳台语专辑奖得奖的是廖世贤《西部》。妈爸，我得奖了，谢谢。阿强阿强，你伫倒位？声哨加声加声，歌声内面会使听到特别的气口。廖淑贤以家己成长的土地为出发点，创作《西部》这张专辑。伊讲用台语做音乐，其实有一段心酸的故事。咱南部囡仔嫁台北真正无啥物本事通讲台语爱对人讲国语。对所以当阵你不管是上音乐还是读册，拢是讲国语。尾来43教讲，你家己人，你要试看写台语歌无？讲是啊，安尼我来写看卖。为写华语歌，到转用台语来写歌，廖淑贤更加清楚台语伫伊心中的地位。我应该用台语去表现，我感觉就是我身体的一部分，佮加一部分。比如讲，本体只是血管呀，对无？甲我的歌词，甲结合做伙，佮亲像血管甲骨头去连做伙，迄种感觉。廖淑贤讲，伫台语音乐界，伊是头一个将电影音乐甲古典音乐结合的人。伊对台语音乐的发展有正深的愿望。我一直想要甲台语音乐做去文学的程度。讲实在，真正听台语的，因不一定来听我的歌，因为我是做音乐，语言是我的一部分嘛。但是咱是主要，等下是咧看音乐，这个音乐的态度是啥款？用台文字写歌创作，也注重道具，这是廖淑贤对创作台语音乐的态度。伊希望台语的文学深度甲亲切感会用继续被传唱落去。记者阿敏珍、陈冠达台北报道。在嘉义的城隍庙要配合着市政府的活动，在今年的中原祭典要用4个大活动来做一个主题，举办一个1个月的祭典活动，要让民众感受到特殊的宗教文化。协助城隍爷出巡开路，也有护卫的兵将，阵势一排出来，气势就是无同。佮请艺术团体来表演，传统宗教文化有新的创意。让大家知道，我们已经预备准备要来。嘉义城隍庙当年旧历7月份，中原普渡拢会照顾咧进行各种仪式，为着配合嘉义市政府推广宗教观光，今年唔但扩大举办，佮开放流传100多年的传统民俗钟楼都会，要让民众做伙参与。往年嘉义城隍庙都是借着一个城隍夜巡这个活动，只是单一的一个活动。但是今年度我们要配合市政府，希望把这个活动把这个中原普渡咱所谓农历7月份4大活动，由嘉义城隍庙过来推展。只要到中原普渡的时阵，嘉义市拢会出现一种区域性的轮流普渡特殊仪式，所以伫这个时阵，嘉义市四界拢真热热。轮流普渡的文化已经吸引日本旅游业者的注意。因准备伫7月份来嘉义体验。当他们来的时候，我相信这后面会带来一波一波的人潮，所以我想期待我们大家一起做好准备。轮廓咱的夜家这拢是咱非常有特色的所在。免咱这文化推散出去，互国际知影，互国内大细汉拢知影，这就变咱重要的工课。
嘉义城隍庙有300多年历史，是当地正重要的信仰。这届活动为旧历6月27开始，一直到旧历的8月初2。城隍庙庙方表示，希望透过这届福大举办，演好在地有特色的宗教文化，结合艺术甲创新，替传统文化创造无同的面貌。记者综合报道。热天时啊，好佚佗，在新竹有丰富的艺文活动，由人声鼓、鼓声一响通天地，要来睇这个新竹市的仲夏文艺季拍头阵，就连续到8月底，拢有真侪活动。鼓声若亲像单位讲气势十足，有人声鼓阵势摆开，为新竹热天的艺文季来起鼓。这场演出听海的心，是甲今年2月伫咧洛西亚的公演原汁原味搬转来到台湾，呈现予新竹的乡亲。《听海之心》这部作品，其实它很重要，是在悠人神谷里面讲述水还有生命之间很重要的一个关系。那这个过程当中，其实是跟新竹临近这个海边是有关系的。这场表演是由大新鼓、大敲锣，也有大金钹3种无同款的乐器来合奏，动作配合节奏，表现出自然的韵律。有人声鼓拍头阵，刷落来伫咧休热期间，也有真侪场表演，适合全家大细做伙来观赏。那我希望借由这一些艺文活动的一个展出，让我们所有的爸爸妈妈，让我们的小朋友都能够度过一个非常愉快的这个暑假时光。刷落来，也有福卡 Formosa 马戏团的表演《亚洲之心》，小朋友上喜的抓风车戏剧。8月底彩虹甲风来演出10面埋伏，节目多元精彩，欢迎大家做阵来。记者综合报道。安算在今年12月要来启用的台南转运站，去年得到国家级的建设奖，今年搁再入围世界建筑界奖。台南市交通局也表示讲，未来结合附近的景点，要来成做台南的新地标。虽然讲台南转运站还未正式来启用，不过早起嘛是有真侪民众伫咧外口的车牌等车。民众后壁64个大火柜仔厝嘛是真厉害，是台南市交通局设计的台南转运站，而且伫去年得到国家建设奖规划设计类的金质奖了后，今年搁入围一个有建筑界奥斯卡名声的世界建筑奖。这嘛是咱台湾唯一伫交通运输类内底有一位的作品。对啊，还不错，蛮有亮点的。以台南大部分大家都以古迹为印象的话，我觉得这是一个新兴不错的设计啊。那其实今年这个奖总共在那个交通运输类全球有9项的作品入围。那台湾唯一代表台湾入围的就是我们的台南转运站，我们很高兴。过去台南转运站还未开始启用，就引起外界批评，包括启用这个公开1亿2千万用货柜仔厝来起，客人车要排班改收钱等等的问题。不过启用的日子开始到达时间，民代颠倒是对台南转运站有真大的期待。看到台南市的市容这样子整理得更为漂亮我们也是很期待的阮希望市政府会当家己安尼听阮的心声听客人车司机业者因这一个心声安尼规划好势。交通局讲，台南转运站总共占地2.6公顷，因为基地下是清朝时代镇史遗构，为着避免乌上侵会去破坏到历史遗迹，所以采用轻量化的规划，而且用立建筑还有会当回收的钢构货柜仔来做转运站的主体结构，这嘛可能是入围的原因之一。未来结合边有100年历史的台南公园，321文艺自乐景观，共同来打造台南新景点。记者综合报道。明仔载拜6礼拜要放假，来看咱气象预报就袂精彩。北部地区为27度到36度，中部地区为26度到35度，南部地区为25度到34度，东部地区为26度到35度。再来看外岛地区，为27度到33度。未来3天的气象。
新闻的最后，带您来芬兰看爱慕比赛，也感谢您的收看，我是嘉豪，我再讲一时间，咱再会。